崩坏，这种伴随着文明而诞生的意志，以毁灭文明为最终目标。不论跨越多少个时代，不论行过多少个春秋，崩坏始终在暗处窥伺着人类的文明。他夺走了我们的家园，夺走了我们所爱之人，夺走了那本该属于我们的和平生活。我向他，向所有人许下承诺，无论付出多少代价，人类一定会战胜崩坏。我瓦尔特代表人类向你挑战。城第一额定功率太虚剑神，我圣才啊，释放你所有的力量吧，为了守护最爱的人，我愿意献上我的生命。琪琪，我没法和你一起玩。琪琪，你在说什么？天渊白花圣邪剑道。崩坏肆虐后的土地上满目疮痍，除了蔓延着死亡的余烬之外，什么也没留下。但在这无边的余烬之中，却有新的幼芽在悄悄生长。这是属于我们的故事，从很早便已开始。任何人都不能阻碍我拯救他的道路。真想再喝一杯啊。皮安娜，抬起头，继续前进吧。是的，父王。希尔，格罗纳，来找你了。我会把这个不完美的世界变成我所期望的样子。如果拯救你是一种罪，那就让我来当这个罪人。